每一個享譽盛名嘅海港，都有一個具代表性嘅灣區地標，帶嚟多元嘅海濱生活體驗。乘住 Victoria Cove Area 東維港灣區嘅世界級灣區遠景，坐落紅磡核心規劃地段，打造世界級灣區新地標。One Victoria Cove 首岸隆重登場。傲居於全港首個合併式小區嘅核心門廊地段，規劃中約15米闊綠化林蔭大道、綠化休憩空間、地下廣場及中央露天廣場，沿途特色小店及露天茶座，兼具恬靜及城市活力。規劃中4通8達嘅行人步道及天橋系統，可順達港鐵土瓜灣站，提升區內外連接性。從首岸可直達海心公園，約11公里海濱長廊及規劃中嘅海濱廣場，展現海濱活力新篇章。鄰近啟德體育園，多個啟德購物熱點及綠化休憩地帶，盡享啟德無盡綠意。首岸佔盡九龍東 CBD2 龐大發展商機，坐擁屯馬線優勢，接通東鐵紅磡站，3站順達港島，配合中九龍繞道油麻地段，完善跨境圈優勢，迅越大灣區，優越校網及多間頂尖大學，引領天賦前程。首岸由享負盛名嘅國際級設計團隊聯手打造，以赤陶骨式設計活現優雅嘅紐約建築風格。基座商場係區內規模最大嘅商業項目。High Street 零售街區概念，設計糅合本土人民文化與現代生活美學。開放式街區，戶外餐飲，貫通內外空間，打造人寵共樂嘅社交據點。中央露天廣場將帶嚟多元市集及文化活動，勢必成為人氣匯聚嘅個性街區。Club Vic 逾5萬平方尺會所，連園林空間，逾35項專上設施，包括室內 Pickleball 練習場及全港住宅項目中首個官方 High Rock Training Club， 50米長露天泳池，自然生態花園，靈活多變派對空間，與親朋好友共聚快樂時光。頂尖聯手，引領臨海生活新篇章。The World Class Harborside Landmark，One Victoria Cove 首岸。